续来看世界卫生组织2月2日伫中国的北京举行流感疫苗选组的会议。不过台湾到东港的半暝1点才收到邀请函，根本就未赴准备，所以台湾就无参加咯。外交部长吴钊燮讲，这当然是有中国的压力，世界卫生组织嘛有检讨的必要。 今年流感打过了吗？要对抗流行感冒，爱注意风蛇。不过这个蛇袂使有卖住，爱先透过世界卫生组织的会议来决定。今年2月2日，伫中国北京举行的流行感冒疫苗选组会议，台湾是到迄一天透早1点才收到电子的邀请函，未赴准备，头一摆发生。台湾人民却被排除在外，那由这件事情可以看得出来，世界卫生组织的确是有检讨的这个必要。这是中国的压力当然就是中国的压力。 外交部长批评中国，并且呛 WHO 要为台湾的民众维护权利。毕竟每半年就伫南北半球各办一场流行感冒疫苗的选组会议。台湾为2014年就开始受到邀请，除了当年拢拄到技术问题，拢都要等到开会前1天才收到邀请函。今年更加含，唔但为2月18到20的闭门会议，台湾完全无法度列席以外，2日的公开会议，外交部透早来收到邀请函，根本无时间准备。在最后时间才掌握状况，我们也觉得是后知后觉。我发现很多人一直枪口朝着国内，这不见得是一件好事。 就算无参加会议，疾管署嘛是会透过公告的方式来收集资料，未去影响到国内防疫。是讲闭门会议专家选定过程是安怎？敢有特别的考虑？伫第手资料无多摕到的时，防疫恐惊已经错失先机啊！